一骂老公，我跟你还生孩子了呢，我家爸爸爸，你非得把一个暖男给弄成渣男。一骂老公，我跟你还生孩子了呢，我家爸爸爸爸爸，这孩子谁的？管你叫妈。再一个，你老公管你那套吗？外边那么多小苗条，你自己完了，自己变成老油条，你非得把一个暖男给弄成渣男，你这谁怨怨谁呀、啊？只能怨你自个儿不努力、不自律，真的要自律，要爱自个儿。我们从来没有欠过一天的抚养费，只是呢给账号给错了，打了六个月的抚养费，最后说重给，但是也不退了，所以呢我们重叠给了，好吗？没拖过一分钱，那是我亲孙子，我为什么要拖呀？咱干不出来那种缺了八辈子祖宗德的事儿。